前几天呢，这个小朋友他那个有点发烧，那个流鼻水也是流鼻水，然后呢给他吃了一点药，但是第二天好像就是烧那个微微烧变成有一点点高烧。对呀、然后家庭里面我就赶紧找了2个小滴罐，然后给他那个刮一下这个膀胱经啊，还有印堂、太阳穴。然后到睡了一觉，第二天一早上的话，然后就退烧了。现在我来示范一下，就是怎么来操作使用这个液罐来帮助小朋友退烧。然后它这个罐就是叫美容罐。对，我们从印堂这个地方往太阳穴这边推过去。这个液罐的话就是这样子一捏，然后就可以吸入它的，这个叫做不动它叫做定罐，然后可以这样子抖动它的抖罐。然后我们平常的那个小朋友的话，就不要流灌在皮肤上面，就直接这样子给他做，可以吧？然后这个美容罐就是从这个的中间，然后往两边抖。对呀、往两边分推，这样子分推额头。分别是往对面抖和往右边抖、左边抖都可以。对呀、推了几次之后，然后额头就会有一点点潮红，然后我们可以刮下面的脸颊部，脸颊部涂点油，然后脸颊部的话，这个的话是从下到上，可能我们要换一个姿势，好不好？可以。好的。脸颊部的话就是从这里下巴到太阳穴，下巴到这里啊。对，下巴到太阳穴，两边对称，刮到它微微潮红。不舒服的小朋友一般的话就是会有点出痧的那个红印。对呀，这个刮了之后是不是很舒服？感觉它硬吗？对呀、然后呢，我们这个脸部做完了之后，还可以做脖子。脖子的话是从耳后跟往下面这条肌肉拉到它有点红红的，左右两边。刮完这个脖子之后，然后就到我们那个刮背了。背部的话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有2条膀胱经，这个是对我们那个治疗感冒、祛湿、祛风湿，有一个很好的效果。因为当天那个晚上他泡完热水澡了之后，给他做完那个这一套刮痧之后呢，然后他就第二天马上就退烧，感觉就是温度就降下来了。我们来刮一下那个背部的那个示范。好的。从上到下。然后这个背部还有那个肺腧穴，就是在这个上面都是那个止咳定出来的。小孩不会一般经常是流鼻水啊，发烧的话接下来都会引起咳嗽、喉咙痒。对。刮几下就会有点微微潮红，刮多10几20下的话就会有点出痧，差不多出痧的时候就可以了。从脖子到腰部的位置。好，这是我们的那个退烧的示范视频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谢谢大家。西瓜视频。